广东人特别喜欢吃这道菜，豉汁蒸粉肠，你们喜欢吗？检查一下有没有硬硬的蛔虫，然后用盐、面粉抓洗干净，再用我祖传的刀法切一切它。水开下粉肠烫30秒捞出，碗中放葱姜蒜末、豆豉，浇热油，放入白糖、生抽、蚝油、生粉，搅拌均匀。再倒入粉肠中搅匀，铺到盘中，大火蒸3分钟就可以了。这汤汁拌上2碗饭真是绝了。